这一台老乡的小的电视啊，这个大概是24寸的一个小电视，它现在是一个什么状况？蓝灯，你按开机之后，它红灯变蓝灯，然后屏幕上也没什么东西都没有，然后过一会儿又自动变成红灯了，开不了机啊。但这个底座也坏了，我们先试一下把这个开机的问题看看能不能解决掉啊。OK， 开开了。这是一块主板，这是个电源板啊。现在它是灯亮，然后又重新又开机，然后关了，直接先测一下刺激有没有短路。好像没有说特别明显啊。我们把这个电源板给它拆下来，这个假负载试机就知道。我们还是老办法，在这里接一个12伏，上面接一个电灯泡当假负载，然后在这个待机和这个5伏待机电压上面啊接一个电阻，就是强制启动这个电源，因为现在是负电源，我们把这个主板上面拔了嘛。刚开机的时候，电压好像很低呀，这个。我们测的这个电压是不正常啊，待机5伏好像显示的是6.5伏，12伏输出显示是7伏啊。我们刚才看了一下这个电路，我以为这边3个是就是背光升压的，但是好像这边才是背光升压，这边是12伏的整流输出，它用这个3个二极管并列的来使用。所以我们再测一下背光啊，因为背光的损坏概率极高啊，测一下背光。好像真的是这里哦，这个二极管短路了，好像是。我们把二极管拆下来啊，检测一下。好，这个二极管给它搞下来了啊，测一下这个二极管是不是短路的。OK， 果然是这个二极管坏了啊，短路了，击穿啊。然后把这个二极管拆了之后，我们再给通电试一下这个电压啊。电压还是不对啊，还是有问题啊。哦，我发现这边好像有2个电容好像鼓包了啊。这2个电容是那个12伏的输出的滤波电容，砖都鼓包了，都破了啊。那我们把这2个都换一下，再把这2个电容都拆下来。我们把这2个电容啊全部都焊上去之后，我们再来测试一下这个电压，看看正不正常啊。OK， 12伏正常了。这个5伏也正常了啊。所有的坏件全部都装好，然后这个电源板给它安装到位，我们准备试机啊，看它背光是否能够点亮。插电。开了。亮了，背光亮了啊。那这个问题就是一个二极管加上2个电容引发的一个问题啊，全部更换 OK。电视机装好之后，我们再把它这个底座给它弄一下。那么我们在4周这个黑色的塑料4周打了一层百德胶把它粘一下。当然这个粘了之后，它肯定这个受力肯定达不到标准啊。我们现在再打2到3个螺丝吧。OK， 打胶加上这个螺丝固定，这底座就可以装回去了。朋友们看得到啊，这个机子已经完成了。那么待会儿给那个老乡给他送过去，因为他自己不会插后面的线啊，送过去帮他把线插好一下。不在乎的不他的，就回来继续我自己了。我这个家是我那个目标，我要把个台安的中间细块儿噻，再进去瞧不到，就是我要搞我们保盘噻，帮我按下子哈。什么的？来噻。可是我把那个台拉不按的调，你看下我。我也有嘞，
作业总是得重干的做，那家一4房根儿，好么事儿，为么按头就练的是么来的？我咋有一种里头的，就是那个，跳不到台面那个小事哦，不对，又跳到这台的，那台没信号啊，换一个我这台哦，我没信号。有的，你调到的，我逻辑一些我记着嘛，可能是按照菜单过去了。那我一没按他没有资格转来哇。我不晓得，他有可能开机重启，它是自动恢复了的。哎呀，这是不是？哎，检查的是不？这里安一下呀。哦。这安一下。我说你2回接学生去了。哎，是的。还办2个证儿来做。还问的还真是的，你做看看。我就是叫他天天陪着我窝头头就赶快起来了。哦。来，我把门打开，你是不是好热？我个房子我天天陪你先把那先看看啥？哎，安慰他真是的，谢谢哦。我见这么天天安陪着慰你都是么看来才是。好像你忙着么来？安慰我还是用这来照顾看的。我看出来。你看那个真是谢谢哈。还有东西对你的交代，他们看不住了。怎么样？好了吗？哦，好了，你这真几多钱呢？60块钱。哎，问那真都是少了，都是少的不？我不知道这再不能爬哈。少了几根儿小零件。哦，那真是的。那再用到的办公室嘎。用没用的这个是啥子？要跑路哈。走吧。那真是，走，我跑去。我回家。不走啊？不走啊，走啊。来呗，看。走吧，哎。爬哈。